代表会啊，即个是咱会当中上少年吼，啊，又年轻的吼，王启又代表吼，啊嘛邀请伊来讲两句话咧吼。感谢咱大会主席啊，谢谢咱只中华贵宾啊，就刚刚有介绍的卖疫情吼，啊，真感谢，哎、啊，很荣幸啊，能够安尼来参与咱的花坛乡，咱一年一度那个大盛事，是那个花笋节一系列的活动，啊，咱身为咱年轻的代表。那常常我来，跟咱的代表的主席，跟咱直接来代表公所，咱只各个承办单位，跟拜托，跟要求讲，是不是讲会使办一个更不一样、更多的多元化的一些咱的花笋节一系列的活动？啊，大家相信咱只直接咱只贵宾嘛拢看到，不管是咱现场有咱的花笋，咱的竞赛的活动，啊，还有咱晚上有咱的花笋宴，结合咱当地的咱的食材，咱的茉莉花，咱的笋啊，菠萝蜜。品牌甲姐姐整个艾草、花沙米，甲姐姐咱整个这一系列的一些咱的在地的农产品结合一系列，啊，邀请到咱的全国咱的丽园大饭店，咱的主厨金牌主厨来主导煮一系列的当地的一些在料理啊美食，与跟了全国的各地能够来参与，啊，咱现场毛姐姐咱这的整个这的摊商，有毛咱结合咱在地的咱的文创，有咱的茉莉花咖啡，哦，咱的茉莉花咱的巧克力、马卡龙一系列的，啊，毛咱的茉莉花。咱整个这个整个文创的拖鞋，还佫换了咱秋冬可以的这白啊，这个是拢在的。我们从远乡咱等下咱从农诶，咱就挂在年轻人结合咱在地的一些文创来促进这个整个产业。啊，咱公所嘛真用心嘛吼，推动做侪咱这福利政策，只要是咱年轻人肯为我们花坛乡在地的一些这个整个经济来推动的话，我们都有给予的补助。啊，咱代表也买全力来通过。啊，企业听下嘛，情况也在代表着咱这年轻人。能够期许咱一年一度能够办理更大的一些咱的花笋节，唔管是公姐、干姐演唱会的活动，甚至我们可以办一个花笋节的嘉年华，啊来邀请大家再来共襄盛举，啊卖占着大家宝贵的时间，啊卖要祝贺咱在座咱这乡亲时代，会使身体健康，事事如意。啊，等下吼有一系列的一些歌手的演唱，啊晚上我们还有整个那个。这个花笋宴的一些就是飨宴啊，大家能够来参与啊。上重要就是讲吼，等下有咱的摸彩活动啊，咱的摸彩券就是甲咱这摊商吼，咱去看有咱在地的农产品，啊是讲从去吃呀，咱来去看一下啊。我们只要消费满200元以上，我们就会发一张摸彩券啊。咱的摸彩券呢，会现场你看有卡达车，上大只听讲是电视呀，50寸的电视，所以吼。我们能够呢吼带动经济效益，啊，搁再抽大奖吼，啊呢，真正吼照顾农民吼，啊，这是咱上大的期许，啊，嘛，再等宝贵时间，祝贺咱在座大会圆满成功，感谢各位，谢谢。